然后各位现场直播的同学还有爱好者们，大家好。今天要讲的主题呢，是一首非常经典的西洋名曲的手风琴的教学。这首曲子叫做《Moon River》，那它的那个中文翻译叫做《月河》。那我相信这首曲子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哦。那因为中秋节快要到了，所以我们就安排了这个主题教学了。一系列跟月亮相关的手风琴的曲子，那这些谱呢，我们就是把它改编成手风琴独奏的版本。当然，这些曲子原本都不是手风琴的音乐啦，它们大部分都是流行歌曲啊。那我们把它做一个改编，然后有和弦，然后有这个手风琴的伴奏的方式，然后把它改成手风琴的独奏，那适合像这首曲子呢，适合大概学习在1年以内的同学们就可以来很好的来演奏这首曲子啊。它难度并不是太高啊，那它里面用的和弦其实蛮有意思的。那我们就来可以大家来看一下这首《Moon River》。那上个礼拜已经教过这个月亮代表我的心了，那就是很经典的一首，就只要讲到中秋节就会演奏的一首曲子。那我把它编的稍微有一点点难度的版本哦，那大家也可以翻到上一次的直播再去复习，或是再去学习这一首曲子。那这个礼拜来的这一首《Moon River》呢，我们首先呢先来看一下它的乐谱的部分，我们先来做乐谱的解析，然后接着呢我们再来讲手风琴，大部分是讲左手的这个伴奏的部分。这首曲子的难度并不高哦，所以大家按照这样子的方式，一定是可以学会的哦。首先呢，我们看到和弦啊，就是这首原曲，我参考的版本呢是一个非常经典的电影，这个就是《蒂凡尼早餐》哦，很经典的电影，奥黛丽·赫本所主演的。那这个电影里面呢，她就有自己自弹自唱，有电影的画面自弹自唱了这一首的《Moon River》，那它原曲在电影里面是 F 调，F key。那我为了大家学习跟演奏方便呢，就把它转成了 C key，好，然后加了一个自己的前奏。好，那首先看我现在这个谱就是做的比较完整，有包含了和弦记号。什么叫和弦记号呢？我们看一下。好，和弦记号是指这个，这边每一个小节上面哈，就写 C 啊、A 麦啊、D 麦、G 7，这叫做和弦记号。那同时呢，我也标注了手风琴特有的左手的这个 bass 的按法，好，像这样，这是手风琴的左手谱，啊，bass 跟和弦包含了这个要弹 bass 要弹什么和弦，有大 M、小 M 啊，还有七啊。等等，诸如此类。那包含了段落啊，这个曲子我觉得一首曲子的段落也非常重要。Intro 啊，就是前奏 A 段，然后 B 段，然后最后有一个 Outro，Outro 是其实就是最后的看一下，最后的两个小节而已。好，所以这个曲子非常简单的，只有一页的乐谱。只有一页的乐谱，所以大家一定很容易就可以学会，然后来自己做演奏。好，在中秋节之前，希望大家就可以学会这首经典的曲子哦。首先来看一下它的和弦。那原曲呢，它的前奏呢其实没有这么复杂，然后就是它就弹 F 和弦两个小节。注意，这是一首三拍的曲子啊，三拍的曲子。然后呢，我把它编了4个小节的前奏，也是在这个年代比较常用的一个和弦的进行：C、A minor、D minor、G 7。OK，那非常简单的 C 的正常的 C major、A minor、D minor 这边都是正常的左手伴奏 G 7。就是像我们华尔兹的三拍的伴奏，蹦恰恰这种伴奏形式，啊，右手有双音，这可能要练一下，啊，有和声，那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和弦是 G7 flat 9，
G7 降九和弦，那因为感觉这个时候曲子在用了，有一点点爵士，一点点的这样子 flavor 的一个和声啊，蛮有趣的。这首和声写的真的很好，啊，所以我加了这个降九和弦。那不过，你就照着五线谱，如果乐理不是那么通的话，就照着五线谱弹出发、降、拉、西、瑞这四个音啊的一个和声，就特别的有一个刺激的感觉。好，接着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开始 A 段C 很正常，F A minor，然后 F 这个和弦我们称它为 C on E。那在这个手风琴左手的表示方式就是我们的 bass 按 E 这个音，mi 这个音那和弦的部分我们按 C major。那大家会想，哎，E 这个音离 C 好像蛮远的，但是其实要知道，大家要知道辅助低音就是我们 bass 的第一排这个低音的好处，它就是 C 的大三度音，所以其实这个 E 这个低音啊，其实就在 C 的正上方，所以离 C 和弦只有两个按钮的差距哦。然后又回到了 F，然后又再一次 C on E。接下来这个和弦大家常常弹错，但是其实它是非常常用的一个和弦，它叫做 B 的半减七哦。如果是这样看到这样写的话，这叫做 B 的半减七和弦，或是称为 B minor seven flat five 哦，B minor seven flat five 这样子的一个和声，其实它就是瞬间和弦里面的第七级，大调瞬间和弦里面的第七级哦。其实就是本来就在大调、自然大调的调性里面的瞬间和弦，所以其实是很常用的一个和弦，但是大家对它好像有点不太熟悉，却会出现在很多的曲子里。大家一定要把这个练好。B minor seven flat five 怎么弹呢？我们的手风琴并没有预设这一个和弦哦，但是我们可以透过组合的方式，所以这是弹 B 的这个低音。通常我是弹第一排的辅助低音，就是 G 上面的这个大三度的这个 B，然后再加上 D minor 和弦，OK，这样子，这个就是 minor seven flat five 和弦的按法，大家一定要把它练熟，OK。接下来呢，就会接到了一个 E7 和弦。如果想要这份乐谱的话，也欢迎赞助我们的直播节目，那我们会再提供更好的教学内容给大家。我们的乐谱其实都依据同学的一些需求做了很多的改动，很多的这个优化。好，E7 正常的这个和弦，A minor 也是正常的，接下来 C7 on G，OK。其实就是 C 和弦，但是弹它的 bass 要弹它的五度 G，但是是弹 C7 的和弦。OK，待会我会做这个左手 bass 的这个示范操作哦。接下来呢，大家会回到 F，然后再到 B flat seven。其实原曲呢就是用这个级数的和声 B flat seven。那为什么呢？其实就是一个为的接到 A minor 这样子一个可以说是降二带五的一个和弦啊。原本可能 A minor 你前面用的这个附属七和弦会用 E7，但是我们用一个降二带五啊，就变成了 B flat seven 这样子。那总而言之也是 A 的上半音。这样子一个有一个导音的效果，导到 A minor。好，接下来呢，F sharp minor seven flat five 或是 F sharp 半减七和弦，它的组合呢是升 F，我一样是弹第一排的升 F，在 D 上面 D 的对位，然后 A minor 和弦，B seven 就正常的，那这两个是同时按下去。同时按下去，正常的 E minor 和弦跟 bass 一起按，正常的 A seven 和弦跟 bass 一起按，然后 D minor 也是一样 G seven，那就看到有这非常多的
这样子的一个和弦的转换，但听起来非常顺的，就是一个终止式的感觉。这边就叫做二五一，所以大家习惯的在学爵士乐可能会听到二五一、二五一，这就是一个二五一的体现了。二五一这边是一组，然后二五一这边是一组，二五一这边也是一组，所以总共有三组的二五一，隐藏在这个四个小节之内。好，到了 B 段。这个 B 段呢，一样，前面的和弦都一模一样，一直到 A mi，然后 A mi on G，然后 B，A mi on G，然后再来 F sharp minus 7 flat 5，就是 F sharp 的半减七，升 F 的半减七，一样的弹法。那其实你可以看到这边 A，然后 bass 的话就是 A，然后 G。然后升 F，它是一个半音，有点像也不是半音，就是拉、收、升、发这样子的一个下降的一个感觉。然后再到一个再下降一个音，发，还原的发，这边配了一个蛮酷的和弦，F7 和弦，F7 和弦。然后再到了咪，所以这个 bass 有个走向叫拉、收、升、发、发、咪啊。这样子的一个走向呢，就非常的有意思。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刚刚讲的这个拉、收、升、发、还原发。你一个 bass 的下降，好，大家有线上有任何问题啊，可以发问，然后待会我也会做一个示范哦。接着，又回到 F，C on E，F，C on E，A mi，D mi，G seven，然后这边有一个结尾，Fa mi re do，走一个这样子的一个低音，Fa mi re do，然后搭配这三个不同的和声，好。这就是我们乐谱。那最后一个小节显示不出来，不过最后一个小节呢，最后一个小节就是单纯一个 C 和弦而已。OK，好，那我相信大家都可以看得清楚啦，就是这样一首。非常经典的经典作品。好，大家在这个乐谱上面，我们就做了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分析嘛。好，那旋律其实非常简单啊，旋律大家不用担心，其实你多听几次这个旋律，其实很容易的来掌握哦。好，那如果有问题的话，也可以线上。提出，那接着呢，我来准备一下这个手风琴。那我来做一下这个左手贝斯，大家要怎么去找？那做一个示范。那大家如果线上啊，对于这首曲子，还有我们怎么练习，还有它的和声，有些问题想要发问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的话来提出哦。想要这个乐谱的话，我们也有。好，那这是我自己的一个改编给手风琴。那我们来试一下，听听看，用手风琴弹起来会怎么样？好，那我们先跟着乐谱走一次，跟着乐谱走一次。大家先看着乐谱走一次哦。好，Intro。可以稍微 recover A 段，
产业。哦，我们从这个很酷的和弦前面哦。刚刚谈到了这个 F7， 我们 B 段再给大家听一次。如果，现在是从 B 段哦。原曲他这边唱的有一点就是。慢的鲁巴头的感觉，自由。从头再来演示一次哦，看看怎么办，慢慢把这个乐谱。再调整一下哦。好，尽量这样好。好，那我拿着大家可以看的乐器的部分。好，稍微调整一下。好，我们先照着谱来弹一次。稍微把它加一点点，就是有一点 free， 有一点 free 的感觉。好，这个右手要弹的尽量 legato。好，我们试一下，因为这是电手风琴啊，我们试一下它的 free 的感觉。OK， 这个这样的音色，看看这样。
我觉得这电手风琴它的 balance 好像，因为这个我的型号稍旧啊，balance 没有听起来这么好，左手有点大声。OK，不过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比较难的，应该不是在右手啊，大家应该会比较好奇这个左手的一个弹法。好，那我们就来先讲解一下左手吧。今天这个课大家就是主要是学左手的地方哦。好，那给大家特写一下这个左手。好，首先四个和弦，前面四个和弦，我先切合原本的音色哦。好，这样子音比较，前面四个和弦。渐慢，注意哦，如果你跳不准，你就要慢慢的去滑动的练习。好，我刚刚这样速度已经变得比较慢，所以 C 到 A 咪它还是有三格的这个差距。所以你的动作是先找到 C，然后无名指滑三格到 A 咪，然后顺下来 D 咪，G7，稍微 retard。OK，然后接下来 C。这个时候 A 要到 F，其实也有一段距离，A 要往下一二三四四格哦，所以一样，如果一开始跳不顺的话，可以用滑的四格，OK。好，接下来这个 C 啊，E 啊，其实 C 在这嘛，其实就是它上面的这个 E。然后配上 C 和弦，我是用四跟三，你用四二也可以，四二或者四三，但我习惯四三哦。A 段再一次哦，滑上去，滑下来，隔壁哦，半音在隔壁，在 F 隔壁，接下来这个 B 的半减七。其实就是 G 也是在 C 的隔壁啊，C 的隔壁，G 的上方，这个 B 在搭配 B 咪的和弦，这两个一起，OK，然后 E7 有记号，A 咪，然后 C7 和 G 我是用中指去弹 G，因为 C 在用食指，我们的无名指预设要找到 C，下一个就是降 B，这个和声很不错，这个降 B 再到 A 咪非常远，降 B 到 A 咪有几个呢？降 B 往上一二三四五五个，一二三四五到 A 咪，OK。然后这边两个一起按，这个升发在这个位置 B 的上方，B 的上方的升发搭配 A 咪两个同时，然后再跳到 B7，然后 E 咪。再一次哦，滑上去，滑下来，隔壁而已，隔壁，隔壁，
上去，食指不动，无名指跑到 D 上面的 F sharp， 稍微有点 retard， F 一样 C on A。食指不动，无名指跑到 G， 然后食指也不动，无名指跨上一个 D 的对位 F， 这是 F7 的和声，听起来像这样子。OK， 结尾 F C on E 隔壁 D 麦 C OK， 所以这个曲子呢，你也可以弹的稍微 free 一点，也可以弹的稍微就是，其实刚刚那样子弹，有练习到一些技巧哦。那又这个是正确的和声啦，这个就是我听这个 YouTube。啊，就原版的在电影里面的这个片段，正确的和声就是照这个。当然他唱歌嘛，因为他是唱的，所以当然他的拍子不会像我们乐器演奏这样，他会有一些忽快忽慢的这样子一个感觉。所以这首曲子呢，演起来呢，看一下，当然你对和声更熟悉呢，你可以去自己做很多的变化了。从这个，好，这个前奏是这样。那从前奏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圆滑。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是按钮琴的话。还是用正常的就好了。
这首曲子大概就是这样。那可以，大家可以适合大家练习看看。其实，在学习1年左右的同学们，应该都可以演奏这个曲子。他的左手有非常多的精华在里面，就是基本用到大小三，大小三和弦，还有七和弦、属七和弦，还有半减七和弦这几种比较常用的和弦。所以你会这首歌，基本上很多流行歌曲的这个你常用的这些和声啊，基本上在这首曲子都会学到。那大家线上有没有什么问题呢？想要提问的关于这一首经典的乐和，那大家也可以试着练练看。这首右手的旋律，我相信非常简单，网络上也非常好找到。那只要照着我这个和声呢，就是演奏比较偏原版的这样子的一个和弦的一个编制啊，大家就可以照着这样子和弦的编制来自己走走看。然后这个还是用比较简单的伴奏方式啦，当然你说要这各种不同的节奏也可以去做一些改编，当然这个就是比较最传统的，大家也可以从最简单的来试试看，但简单之中又带有就是这些和声的色彩，那也是维持比较原曲的这样子的一个和声的配置，大家就可以试着来弹弹看。好，那如果可以用听得出来，你就可以把这个乐谱把它最好的方式啊，就是把它背下来。那如果背不下来的话，也可以赞助我们的这个课程呢，大家也可以获得一个就是特别编曲版的这个编给手风琴的独奏的这一个 Moon River 的乐谱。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好欢迎啊！那预告一下，我们接下来活动哦，我们下礼拜一样会有最后一首中秋节前的一首中秋节月亮相关的手风琴曲子，叫《城里的月光》啊，许美静的新加坡歌手的这个经典曲流行歌曲《城里的月光》。那也欢迎大家来线上收看，来学习这个比较偏流行，就是国语流行的这样子一个风格，怎么用手风琴来演奏。接下来呢，我们10月底很高兴宣布，我们10月30到11月1号会第一次到高雄举办高雄手风琴乐器展。我们除了会带我们的乐器之外，我们也会有一系列的包含讲座，讲座是免费入场的，所以只要是对手风琴有兴趣的人，或是你们的朋友，就可以邀请他们来这个高雄的讲座。地点在裕诚路，大家可以看我们的粉丝页详情。除了讲座之外呢，我们还有体验课程，就是在10月31号的下午有体验课程。如果你有朋友或是自己很想要来亲自来玩这手风琴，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因为我们现场除了大家比较常见键盘手风琴之外，我们还会带八扬手风琴，就是按钮式我刚刚演奏的这种手风琴下去给大家体验。再来呢，晚上还会有小型的音乐沙龙以及音乐会。那当然呢，还是会有展示非常多的手风琴。最重要的就是，也是大家最期盼的，就是我们还会准备维修的工具以及维修的师傅，现场到高雄，然后为高雄的亲友们，如果有需要调音、有需要维修、有需要保养，都可以带过来。那欢迎来参加我们的高雄乐器展哦。然后现场也会有非常多的亲友以及爱好者们共襄盛举，谢谢大家哦。那今天的这个直播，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私信我们的粉丝页或在这下面留言，我们都会为大家解答。然后就希望大家这手风琴的技术能够越来越好，然后也越来越多人拉。大家只要了解了这个手风琴的贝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其实接下来就很简单了。大家练习的步骤呢，就是把左手这个贝斯是怎么一回事，先单独的把左手练好。接着呢，你可以先把左手在弹的时候唱，就是真的默唱，或是真的唱出来，把右手该唱的旋律唱出来。好，我做一个示范啊，比如说这首歌，哒哒哒滴哒哒哒，对，我就先唱这个。那你在练习的时候就弹左手，哒哒哒滴哒哒哒。不用唱音，就我们先把这个音跟节奏，还有这个整体的一个感觉，把它揣摩出来之后，
你两只手分开练好以后，先做这件事情，然后再来两只手再合在一起，这样子对大家来说成功率会比较高，也不会花很多冤枉的时间。其实是比较推荐给大家的一个练习的方式，就是一定要用唱的搭配你自己左手的这个练习。那左手要练到你完全不用去想它，哦，就是很顺到你不用去想它。所以这是给大家的一个功课，啊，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带来的这样子一个教学内容哦。那如果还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在这边留言。那谢谢大家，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我们下一次见。希望大家喜欢，然后也希望大家的手风琴的技术越来越好。谢谢大家，拜拜。